年央视女记者的这一哭，让电视机前的亿万观众瞬间泪崩。2008年汶川大地震后，央视记者李小萌主动请缨前往灾区报道。在灾情最为严重的北川，李小萌和同事遇到了一群正在撤离的村民。这位大哥的孩子在地震中被埋在了学校下面，母亲死在了医院里，爱人也不幸遇难。原本整整齐齐的一家四口，一夜之间只剩下他一个人。我孩子都死了，我母亲死了，他在医院里。母亲受伤了，死了，死了。孩子他的背中他死了，孩子也死了，4万。你爱人呢？听着大哥用极度平静的语气叙述这件事，我这时才体会到什么叫做哀莫大于心死。而他能做的也只是背着自己的全部家当离开。但即便如此，大叔还在不断劝阻想要回到镇区的另一位大爷。我的手机看到了，我们躲在现在都疼了。他们死了，你们都不说嘛，我们生命要活着是吗？有啥事珍惜自己的生命。68岁的朱大爷已经安置好了家人，但他宁可冒着生命危险也要回家看看。当李小萌看见他时，朱大爷正扛着扁担，挎着一个连拉链都拉不上的背包，独自走在路上。你回去干嘛呀？啊，想回家看一下。您家房子塌了没啊？房子被塌平了。啊，那您回去想找什么呢？我回去看啊。看着朱大爷的抗震救助证，记者说他凭这个就能领到赈灾物品，完全不需要再回到家了。这时旁边的一位大姐解释了朱大爷执意要回去的原因。他说他把他的这个以后还要生成，他说他要想把这个山里的这个收的这个菜子啊，他们希望收回来，这些东西收好了以后再出去，还要取这样以后来就说给这个政府啊，还要再少增加一点负担。虽然明明知道回去很危险，但经过同村人的劝阻，朱大爷还是决定回家。毕竟土地和粮食是农民永远的牵挂。临行前，李小萌主动帮老人托起了扁担，还叮嘱大爷小心一点。而朱大爷只是回头说了一句：“哎，姐姐一好行啊。”没有。正是这句话，让李小萌再也绷不住，在镜头前面失声痛哭。一场无情的天灾让多少人家庭破碎，流离失所。可看着朱大爷远去的背影，我仿佛在他的身上看到了一个家字。为了修好这部十几年前的按键机，这位母亲跑遍了全国100多家维修店。而她之所以如此执着，是因为她的女儿在里面。2008年5月12日，一共有8万多个生命永远定格在了那个时刻，这其中就包括叶红梅的女儿。女儿走后，叶红梅每到深夜就会小心翼翼地打开这部老旧的手机，手机里面记录下了女儿从小到大的点点滴滴。这是她读那个读学前班的时候读作业，我喊她不要数纸门，她说妈妈我没数，她妈我睡错了，她就在那儿开始数，我就悄悄给她录的。靠着女儿影像的陪伴，叶红梅又走过了7年时光。可到了2015年，这部手机终于因为过于老旧而无法开机。叶红梅把手机送到了维修店里，店员看着眼前这部手机还有些吃惊，心想这样的古董还有修复的必要吗？那是智能机已经横行天下，而叶红梅的这部手机由于公司早已停产，所以无论是硬件还是软件都已无法修复。但叶红梅无法接受这样的事实，因为她的女儿在手机里面。在随后的时间里，叶红梅怀揣着这部手机辗转了北京、上海、广州等地，共计104家手机维修店。残酷的是，她每进一家维修店就会多遭受一次无法修复的失望。后来一个央视的栏目组注意到了叶红梅，他们先是拿着手机找到了广州的手机生产商，结果未能如愿。记者又来到北京的一家软件开发公司寻求帮助，软件公司虽然能修，但修好的概率却只有一半，而且如果修不好，手机中的数据也将彻底无法恢复。在巨大的压力下，叶红梅还是决定碰一碰运气。为了不辜负这位母亲的期盼，开发公司联合了北京大学、复旦和清华等名校的十几位顶尖软件工程师。这些专家先是找到了手机损坏的原因，随后又依靠手工几乎重新生产了一遍这台手机的配件，并重建了一个类似的软件程序，让手机中珍贵的数据可以保存到电脑上继续留存。不仅如此，修复的手机还可以再用几年。哎，叶姐你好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啊，这个手机我们给你修好了，里面的照片视频我们全都能看得到了。对，我都看到那。看到那个小姑娘在学校里面做操，然后你们打雪仗，还给你的时候你完全可以还用，再用个几年都没问题。有了这部手机，叶红梅便又能重拾自己和女儿的独家记忆。她始终相信女儿没有离开，而只是换了一种方式陪在自己身边。8岁的女儿在汶川地震中不幸丧生，
夫妻俩只能忍痛将女儿的衣物全部扔进河里，然后再到医院要一个试管婴儿。对不起。2009年5月12日，汶川不少失去孩子的家庭都会前往墓园祭拜，在这里的墓前，每一个都摆满了风车和孩子们生前喜欢的玩具。抚摸着女儿的墓碑，叶红梅就像是以前那样给女儿擦掉脸上的眼泪。完成祭拜后，她还不忘跟其他家长夸夸懂事的女儿。我说起你买那箱银丝炉子在顶，哪有一罐儿，哪有一瓶瓶儿，先后的卖钱。现在我都没钱买东西，都是妈妈来好贵哦，买香烟呢。夫妻俩现在还住在政府安置的保障房里，往后的日子该如何继续他们还没想好，但眼前唯一能做的就是再有一个孩子。汶川地震后，国家为失去孩子的家庭实行了免费试管婴儿再生育政策，但叶红梅一连娶了九枚卵子，却一个都没成功。看着周遭的家庭一个接一个的抱上新生儿，更是让夫妻俩羡慕不已。每一次希望落空时，叶红梅还总会听到一些让她纠结的声音。今天我儿子在上市，你们做失败了，我就把我的分了，我就把分在这家上是没了，我就把分了。我买房子，我要两间，我说没问题，我要两间。如果不行，那么滚走个人的，那就不会沾了。这种要不上孩子就离婚的话语，在叶红梅的圈子里其实并不算稀奇，毕竟他们的人生都已过半，需要开始考虑养老问题了。一说起自己的女儿，叶红梅的丈夫也像是遇到了一根扎在心底的刺。那天他赶到女儿所在的学校后，先是救出了藏在桌子底下的四个孩子，随后就开始喊着女儿的名字到处寻找。追你，哎，我追你，爸爸的丈娘子，哎，我问这儿。女儿当时虽然没受什么伤，但被一堆石头压了半天。这个八岁的小女孩已经到达了体力的极限，眼看着亲生女儿离世，自己却没有办法营救。父亲直到现在都无法原谅自己。可一直到了2010年，叶红梅夫妇俩还是要不上孩子。为了调整心态，两个人到周边的景点转了很久，最后他们决定回到老房子去把女儿的遗物扔掉，想以这样的方式结束掉心中的执念。走在路上时，丈夫突然问叶红梅是扔了还是烧了。面对这样的问题，叶红梅迟疑的不是该如何处理女儿的遗物，而是一旦处理，她对女儿最后一丝念想也将随之消失。但就在扔掉女儿遗物的一个月后，叶红梅竟然奇迹般的怀孕了。2011年5月，叶红梅顺利产下一名男婴。也许女儿从未离开过他们，只是换了种方式来到人间与父母相聚。至于过去的伤口是否还能够被磨平，这样的选择却还是交给时间吧。